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刹车系统。那在我的金站一代留用3代的刹车碟盘的时候，我有大致的聊到了刹车的一些更换跟卡钳它的清洁跟保养的重点。那基本上摩托车的一般都是配备这一种单片式的碟盘。那汽车的话，前轮都是双层的，就是它比较厚，然后中间会有一条沟，它就是感觉就是2片合在一起，然后中间有的是它的连结是圆柱形，然后有的是有点像，感觉有点像风扇的感觉，那种它会有帮助散热的效果。那我在进站换碟盘那一篇，我有聊到刹车碟盘正装反装其实不会有太大的差别存在，那个只局限于说单片或者说双片，但是中间它没有做导风槽的设计，那种碟式刹车你正装反装并不会有太大的差别在。但是如果是有那种导风槽的那一种，那个它就有，它会那个如果正装反装，它就会影响它的那个导风效果，那个就有差别在。然后碟盘基本上都是钢做的，它比铁还硬。那再高级一点的就是现在最贵的碳陶刹车，基本上原厂配备的都是实心碟，也就是说没有这些孔，然后就是整个都是平面的，然后后来就衍生出有打孔的啦，有划线的，然后甚至打孔跟划线并存，到后面还有一种什么钩形的划线，钩形的划线碟，那个都是为了帮助散热跟排除来令片它的那个我们刹车残留下来的一些碎屑，在排除那些用的。那打孔碟跟划线碟其实各有各的说法，基本上打孔碟散热会比较好，但是打孔碟很容易出现它这个孔边边会有裂纹存在，但是这个现象在汽车上比较明显，摩托车上很少看到，因为毕竟汽车的本身的重量比较重，然后我们在刹停的时候那个惯性会导致碟盘它的热胀冷缩的现象会比较明显，所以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会导致圆孔边边或多或少都会出现一些裂纹存在。如果那个裂纹太明显，那个就必须换掉，那个很危险，那个有可能在你的碟盘如果过薄的时候，刹车的时候这边可能会整个裂掉，都有可能。然后以卡钳来说，卡钳基本上就是单向或双向。以这颗卡钳为例好了，你可以看到它两边都各有一个活塞的位置，这种就是双向对向活塞。然后一般车辆配备的都是单向活塞比较多，就是它必须有一个滑动槽。像这样子包，能不能明显看到这块铁跟卡钳主体它是活动的，可以活动的，然后这一边直接可以看到刹车皮来令片，这个就是单向活塞。然后汽车的话，
单向活塞的作动原理跟摩托车，基本上是一样，就是一边活塞出力以后，它会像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卡钳好了，它活塞在另外一边，当活塞受油压的助力往外推的时候，这个卡钳会往反方向跑，然后它往反方向跑的时候，这一块刹车皮就会开始对碟盘施力，然后另外那一片刹车皮会因为活塞的出力，也会往也会往碟盘这边施力，然后就会夹住刹车，进而产生制动的效果。那对了，有位朋友问我说，这种碟盘该怎么更换刹车皮，就更换来鳞片？我这边拍不到，如果那位朋友看到的话，我大致跟你讲解一下。就是当然我们一定是先把铝圈拆掉，铝圈拆掉以后，车一定是架起来嘛。铝圈拆掉以后，你把卡钳这一面往外，因为有的卡钳是在前面，有的卡钳是在后面，所以变成说，当你轮框拆掉以后，把卡钳这一面往外推，就是让它呈现一个斜度，然后你去看卡钳的后面，这时候就要拿这一颗做举例。假设它是这样子，卡钳主体它后面一定会有2个固定螺丝，当你把卡钳这一面往外推出来的时候，你往后面看，它会有2个固定螺丝。然后以汽车的来讲，多半只要是配备单向活塞的卡钳，你只要把其中一颗螺丝，但是这个有时候你要看你的油管在哪里哦。如果你这样讲好了，如果你的油管在这边的话，你要拆下面这一颗，拆完以后，把它拆松以后，它就可以往上搬，然后因为单向活塞的来鳞片是卡在这一个固定座上，然后你把卡钳往上搬以后，你就可以把刹车皮拿下来了，就这样子，很简单。只是说实在话，我车真的很少开，几乎没有机会去刹车，所以我的来鳞片磨损的非常慢，我没有机会去拆到。可能过一阵子我会做我这台车的那个前刹车的检查，因为前2天一位朋友问到他的车在轻踩刹车的时候会有声音，我的也有这个毛病，而且是这一块，它会出现咔啦咔啦咔啦声音。那我这时候也要讲到刹车容易出声音的原因有哪几项？有像这个，因为我装的是划线碟，这个应该比较明显。我的是划线碟，如果你划线的这个沟槽里面，像这样不知道拍不拍出来，我的沟槽里面都有一些刹车的灰烬啊，就是刹车的那些粉尘卡在里面。因为那些其实来鳞片来说，它里面或多或少都会有金属成分，然后可能因为卡在里面久了，它生锈会导致金属稍微膨胀，然后就卡在里面。有可能会因为这个状况，你在踩刹车的时候可能会有不同的声响出现。像我的声响是咕啦咕啦咕啦，会这样子，好像就磨到什么东西。如果是滴滴滴叫的话，很有可能是这一片。以刹车皮来说，
刹车皮上都会有一块这个东西，汽车的都会有一片这种东西。这样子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它比这块铁片，这个铁片比来令片的这个铁片凸出来一点点。这是因为当我们刹车皮磨耗快到极限的时候，这一个铁片会去跟碟盘产生接触，然后你在刹车的时候就叽叽叽叽叽会这样叫，这个算是一个提醒作用。那刹车的时候会出现声响，也有可能是这个沟槽，因为碟盘这样子，刹车皮夹住了碟盘的时候，在摩擦的时候，它的碎屑会卡在这个沟槽里面，就跟碟盘划线碟的那个沟槽一样的意思，它会卡在这里面。然后可能某些因素它卡的比较多的时候，当我们刹车踩下去的时候，刚好那个凸出来的那个几个部位去跟碟盘做了不正常的接触，就会产生声响。其实刹车时候会产生异响的原因很多，但是多半来说会出现声响，要么就是齿沟，像这个齿沟中间都磨下去了，但是两边就是刹车皮磨不到的地方，会比磨得到的地方厚，然后就它在刹车的时候就会产生不平均的摩擦，然后进而就会产生异响的发生。那基本上来说，汽车的来令片在装的时候，摩托车应该也是可以，多半都会在这个边边做一个倒角的设计，就是把它稍微磨掉一点，不要让它呈现90度。有没有？这个就是90度，就不要让它产生90度的现象，就是可能磨一个倒角在上面。多半来说，这个都能减缓异响发生的现象，但是这个只局限于你的碟盘是旧的。如果你的碟盘是全新的话，刹车皮也是全新的状态下，是不需要做倒角，反而在碟盘是旧的时候，刹车皮是新的时候，才要去做倒角的设计，就是因为要避免掉摩擦。因为碟盘在使用的过程中或多或少都会产生这种两端比较凸出来的现象。你做倒角以后，如果你不做倒角，你刹车踩下去，它会先只磨到两个边，接触面积会变得很小，刹车力道就会变得很弱。然后当你必须等到来令片跟碟盘做完磨合以后，就是它会完全贴合两个的形状的时候，那个时候你的刹车力道才会恢复到正常。所以说旧碟盘换新刹车皮要记得做倒角。第一是避免声响的产生，第二是尽快的能够达到100%的结合。然后会产生异响，还有一个现象就是，金属成分过多。因为刚刚有讲到刹车皮，它并不是只有一种材质，它多半都是复合材质啊。然后里面可能有金属啊，多半都是铜比较多。那可能在制作过程中，可能像这边可以看到亮亮一点一点，
那些就都是金属。那很有可能在制作过程中，刚好某一颗金属的颗粒比较大，然后在刹车的过程中，那一颗比较大的刚好就凸出来，然后会造成碟盘的刮伤，然后进而就会产生摩擦的声响出现。像这一面，我这块这一面还好，我的这一面可以看到，像这边有没有这条沟？这条沟比较深，因为这个就是属于它可能是刚刚讲的来鳞片它本身的问题，或者说这个沟槽里面刚好卡到了可能小石头啊，或一些比较坚硬的东西，所以在刹车的时候会造成碟盘的不正常磨损。因为以这一面来讲好了，碟盘或多或少一定都会出现像这种像唱片黑胶唱片上面的纹路，这个一定都难免。这个就是因为来鳞片本身有金属成分，而且它分布的很不平均所导致。所以说如果整个是很平均的，会有出现这个细纹，这个是正常，这个不要担心。反而是像这一种整个面摸过去就是凹凸不平的，很明显，这个就是不正常的吃钩。其实所谓的吃钩，有人说啦，只要你的碟盘是出现这一种唱片条纹的，就是吃钩。但是这个不是，这个不是吃钩。所谓的吃钩就是你手去摸起来会有特别明显的凹凸不平，那个才叫吃钩。就像这一面，这样子应该就可以很明显看到，它这上面有很多条特别的深，这种就是不正常吃钩。然后像这个外面这一圈，这个或多或少都会有存在，除非你的来鳞片比较大片，它能够吃满，就是它能够整个完全的，它的接触面积整个能够覆盖碟盘的面积，这个才能吃满。这条沟出现的几率就会少很多，甚至会整个很平。但是以目前市面上所看过的刹车皮摩擦完后的零件来说好了，你要整个吃满，或多或少都会导致，譬如说会变成这样子，刹车皮会大于碟盘，这个就会导致刹车皮会有部分磨不到，这个也很容易会有异响的产生。所以说一般来说市售车的碟盘有很高的几率会比碟盘小一点点，所以就会造成这一边磨不到，或者里面这一边磨不到。那以我这块碟盘来说，因为就像刚刚讲的，我很少开，所以我碟盘磨损没有很明显。像我手这样去摸，外面这边也是有一点点的凸起，然后里面这边也是会有，这个都是正常现象。然后其实你看，像这边有2条纹，这边有2条比较深的沟槽，这个很有可能是我的来鳞片也差不多了。我这样看，我的来鳞片好像有比较薄一点点的感觉。这个到时候还要再做检查。然后有朋友问了我说，刹车盘多久该换？其实这个会导致刹车盘异常磨损的原因很多，就像刚刚讲，刹车时会产生异响，
的部分原因雷同。然后刹车盘需要更换，有几个比较明显的征兆，就是第一就是齿钩嘛，你沟槽你碟盘磨损，但是碟盘磨损会因为你使用的来令片它的含金属成分多或少会有关系。如果你的刹车来令片它的含金属成分比较重比较多，它会加速碟盘的磨损。然后像激烈驾驶以后，如果你没有先做冷却而跑去洗车的话，当热碟盘碰到冷水的时候，很容易造成碟盘的变形。这个时候你在开的时候，你不用踩刹车，你或多或少都会觉得会有一些声响，或者说你在踩刹车的时候，你会觉得方向盘在抖动。但是这个跟轮圈的平衡也有关联，所以这只能做一个很初步的判断。基本上如果碟盘变形的话，你在踩刹车的时候，你会发觉车子在抖动，这个也是其中一个现象。总之碟盘需要更换，要么就是过薄，要么就是齿钩太严重，要么就是变形。基本上碟盘的更换没有时间性，都是必须透过观察跟实际下去行驶所得到的感受来做判断。所以说什么时候该换碟盘，这个就没有答案，可以说是没有答案。那基本上刚刚聊到了碟盘，聊到了来令片，聊到了卡钳，大致上刹车系统就能够聊的也不多啦，就大概是这几样。像刚刚聊到了单向活塞的来令片更换方式，一般来说对向活塞的话多半都不用去拆卡钳，因为对向活塞它没有所谓的那个固定块，就是那个滑动槽，它没有那个东西，它直接就是锁在，以汽车来讲好了，对向活塞直接就是锁在那个仰角上。那因为它两边都有活塞，它会往中间挤，所以它不需要那个滑动框下去做对向的分配。然后对向活塞，不管是对向双活塞或者说多活塞，一般来说他们更换来令片很简单，就是上面可能会有2个插销，或者说也有的多半多活塞都是2个插销比较多，然后你只要把插销拔掉，来令片直接就可以往上抽，就可以更换来令片。那像这个摩托车后轮在用的，它就是必须从这边拿，因为它这个预留的位置太小，它必须从这边拿。可以看到它的来令片这么宽，在这边，然后它的盖子就这么小，所以像这种你就是必须一片一片的拿，先拿一片起来，再拿另外一片起来，然后装回去也是一样，就一片装好，一片装完。大致对向活塞的来令片更换就是这样子。然后单向卡钳的来令片更换，就是必须要把卡钳拿下来。摩托车啦，如果是汽车的单向卡钳，就是你只要放掉一颗螺丝，就可以把卡钳往另外一个方向，就可以把卡钳翻上来。就像这样子。
把卡钳翻上来，就可以把来鳞片拿下来。好啦，今天这个很简单的刹车系统的种类，然后容易产生异音的可能状况，跟什么时候该更换碟盘，都大致有聊到了。那今天就到这边咯，谢谢各位，拜拜。